사람이 그렇게 매력 있음없어요 정도 같아세요 예쁜 건 넌데 왜 내가 피곤한 거죠 You are not a nerdy navy girl 보기 드문 여드문 떠나자 둘이서 전화기는 비행기 모드 너와 함께면 어디든 아마 그곳은 무인도 Come come on my come on 유빼빼 Hi 我们今天来什么这是什么 潜水湾对不对？潜水湾 The Villa Sugar 就是很漂亮的一间咖啡厅，然后之后就顺便就是来沙滩走走，因为现在终于就是台湾开放了，我们可以在室外就这种沙滩户外的地方与人有点距离的时候摘口罩，所以就抓住夏天的尾声就来看个沙滩，然后等一下会再去沙仑沙滩看夕阳。 久违的脱口罩，好开心哦！我们刚刚呢就在潜水湾那边玩完，所以现在要去沙仑，就是等刚好看日落。 快黄昏了，4点半，所以我们现在来沙仑沙滩这边等夕阳。因为沙仑沙滩的夕阳真的是超级漂亮，就是就算我去完牛奶湖啊、宜兰那些看什么日出啊，我还是觉得沙仑沙滩的夕阳就是那种色彩是最漂亮、最缤纷的。真的好期待，时隔一年终于回来看夕阳了。Oh my god！ 角度其实还蛮像的，有点像那个济州岛的感觉。那个海配上那个小小的石头，这是安居乐业。我现在好像在测试 iPhone 还有 Sony， 有了，它现在慢慢回来了，慢慢就有了。你有没有觉得像济州岛？有像济州岛吗？我们在济州岛。<笑><笑> 躺在我胸口，心像夜空中的亮灯，把心字放入你我。我该帮你买麦克风的。我现在就变沙丘了，哎、欸，背景真的很好看，就是天气很好。吵个屁没有！让我拍照。再来一次，再来一次。 在尝试 Call Me By Your Name， 因为天太蓝。我觉得很母汤，而且我觉得我变黑了。你看着啊，你给我看啊！啊！我变黑了。我感觉今天的夕阳会非常的漂亮，因为今天天气超级好，就真的叫做万里无云。我看着我背影的这颗光，哦，等一下变成夕阳，肯定超级美，好期待啊！ 为了拍美照，然后抱起来是拍出坑。<笑>
Let's go. 보기보다 비좁은 마음의 관역을 단번에 명중 가다니 참 솜씨가 아주 쿤 넌 주변인에겐 해도 부모님께는 걱정 친구에겐 열등감 줬어 Butterfly in my stomach 우직한 인상을 줄 수 있는 방법을 모색해요 여기 남자 한 명 입덕되네요 No way out of here 도톰한 입술과 잘록한 화